安全度过一晚，朋友们。这个地方早上照不到阳光啊，阴冷阴冷的。我在帐篷里还以为今天是一个大阴天呢，但是一钻出来一看，这还是挺完美的，蓝天白云。自从我进入了阿里宗县以来，每一天都是这么好的天气啊，真的是太安静了，朋友们，在这种地方露营。如果你不害怕的话呢，绝对是一种享受啊！看我的水已经冻了，但是没有冻湿心儿。哈，一敲就能敲开了。早上的话煮几个鸡蛋，吃完鸡蛋咱就收拾装备出发。这个桥洞底下还是会反潮的，底下有点湿，拿出晒晒。在西藏那边煮鸡蛋呢，总是煮不好，就是里面还是溏心的。你煮了好久，正正好好吃完这3个蛋，今天就是25公里的路程，到达山脚下，雪山脚下，应该可以顶到的。装备已经收拾好了，还有半桶水带着吧。前方80公里的无人区不一定好打到水。出发，向着雪山前进。这地下都是松软的沙土，在这地方推车是特别的沉。宗县虽然都是土路啊，但是土路跟土路也是有很大的区别的，朋友们。最难走的就是我现在这种路啊，松软的沙石啊，强烈的搓衣板。可以看到远处的雪山吗？那就是我今天的目的地，但是不是山顶，山脚下就已经很好了。这个路两边呢都有铁丝网围上了，它是怕车呀随意的在草场上开辟道路。看这个地方，它就简简单单设了一个铁丝网，意思不让大家走这里面，因为这个路啊太难走了，朋友们，它地下全是沙子，很多车呢就会顺这个车的刃啊绕到里面，但是还是阻挡不住的。虽然它这里设置了，但是大家会从旁边过去啊。不过我的自行车呢，我也就没必要进去了，因为进去呢其实跟我这里也差不多，走一走推一推吧。虽然这都属于荒漠地带，但是呢也还是长满了这些草的，不过现在枯黄了。如果没有这些草的话，稍微有一点风就会漫天灰尘。靠近雪山的地方呢，天气可能常年这样吧。昨天我来的时候也是大雾弥漫，你看后面还是晴空的，朋友们。所以说也冷了，把我的层衣穿上吧。明天翻过去的时候，也不知道能不能赶上下雪啊。这个路不知道怎么选了，朋友们。右手边呢全是沙子，各种陷车；左手边这里呢全是沙石，各种坑。今天一天的路都不好走，所以说进展的特别缓慢。下午4点钟了，才骑了15公里，还有10公里才能到达我预定的目标呢。而且往前走啊，还是往山的方向，就会有一点点海拔上升。这有一台挖掘机，上这休息一会儿。这个雪山的风啊，真的很寒冷，吹着
个你休息的时候都想找个避风的地方。好在这个挖掘机这一块啊，中间这块真的挡点风。像这种放路边的挖掘机呢，一般都是当地政府的。它这个公路两边呢，虽然说路破点，但它两边也挖了那种沟啊，类似于排水沟这种，也是有效的防止车随便进入草场。哪里需要就去哪里吧。休息了一会儿，抓紧往前骑吧，尽量啊，哎呦我的妈呀，早点找到能避风的露营地吧。哎呦我去的！傍晚的雪山这块没有太阳了，所以特别的清楚呢。看的上面的雪虽然不太多，但是它也是常年不化的这种。白天的时候那边有云的时候，这个山半截腰也有雪，但是很快就会化了，薄薄一层。今天唯一看到的水源，可能跟我快到这个雪山脚下有关了吧。这个水应该还是可以的啊，不过这个河现在还有冰呢。前方再走个2公里应该就有房子，今天晚上就可以露营了。今天的25公里骑得特别费劲，朋友们，太阳也要落山了，也快到山脚下了。这块呢还有一个信号塔，而且前方还有人家，应该是有人的吧，我看到有个车在那停的。咱们就找个避风的地方露营就可以了。这个位置就3户人家，没有人啊。那个车是人家常年停那里的，可能。我呢找了一个这个羊圈，它这个羊圈呢，在这个地区来说啊，算是豪华羊圈了。钢筋水泥铁棚，就把帐篷搭在这个墙角这里，能避点风就好了，就不进这个羊圈了。羊圈里面虽然好久没用了，但是地下这些羊粪袋还是很多的。我是真不想在这儿了，就住外头吧。如果你觉得快乐是快乐，把这些石头给它踢飞，不然到时候睡觉硌的。昨天晚上还剩了很多米饭，今天热一下就行了。然后煎几个鸡蛋，吃点咸菜吧，朋友们，简单一点，不想搞得太复杂了。今天有点累。这个旁边呢也有一个小溪流，早知道我早上不带这个水好了。看那个水应该是雪山融水，还挺干净的。哎呦我去，这米饭怎么了呢？在锅里面逛那一天，逛那几个球出来呢。你们说我今天这20多公里都骑到下午6点多，这明天还得翻个山，50多公里我能骑过去吗，朋友们？关键我的物资也不多了，再加上没有信号，我明天真想那个到前方的乡啊。半门声出来看一眼这个地方，这个大门是坏的，要是好的话就好点，能防止点。因为我今天一天过来也看到了很多动物的脚印啊，其中也不乏一些比较凶残的，再加上这个地方离雪山太近了，沐浴一下阳光吧，马上天就冷了。我操，我才发现这个大门就算好的也没啥用，这底下这缝子得有半米高。在这里做饭还能看到雪山呢，虽然看的不明显啊。哎，什么都不放，一会儿稍微放点酱油就行了。啊，满满的一盆鸡蛋，这鸡蛋
咋的了？鼓个大炮的，油不是很热啊。嗨，完美，搞点酱油。煎鸡蛋还有榨菜，顶配了，朋友们，这属于。吃完饭必须得烧点水，没有热水喝不行。不知道你们看了我煎这么久鸡蛋，你们有没有学会呀？就是光放一点酱油，会非常美味。西藏的天总是黑很快的，朋友们。我最喜欢傍晚的话，往帐篷里支一个小灯，但是往往那些帐篷灯啊，之前我买那些都不好，朋友们。用一段时间，要么就是电池不抗用，要么就是坏了，充电不行。明天的53公里呢，对我来说，在这种路上骑行是很有难度的。平时我最多的一次骑了是40公里。到了乡里以后呢，会休息个1天到2天吧。然后呢，也会找个地方想办法充个电，电量也不太多了。整个阿里中线呢，再有150公里啊，就结束了，朋友们。没想到过得这么快啊，150公里就结束了。每天呢也是走的不多，平均呢20-30公里。就像我今天这个25公里就走的就很费劲，完全要看一些路况。阿里中线结束了以后，从亚热乡到改则呢，还是有个几百公里的，估计还要走个10天半个月，然后再从改则到达民丰，还是过于快了。以前我的想象是赶在冬季的时候说走这个阿里加上改则这一段，但是虽然说现在天很冷，但是很少，还基本上是不会下雪的，还是没有看到这个下雪的景象。有点遗憾吧，朋友们，多少有点遗憾吧。11月底就能到达新疆了。哎呀，西藏，不知道下次来是什么时候了，朋友们。睡觉吧，朋友们。每天晚上钻睡袋里还行，不算太冷。要是在外头真的冷都冻手了。那今天就到这里了，朋友们，明天见，拜拜。